即摆时代愈来愈进步，国际上选美的比赛嘛袂阁限制年岁甲外表。2025年选出来法国小姐是一个34岁空服员，这嘛是有史以来上侪岁纪录。也若伫咧荷兰，去年嘛选出头一个行性别的荷兰小姐，不过因为引起诚大的争议，主办单位宣布选美的活动永远停办，而且会转型做关注女性的平台。来自法属加勒比海马丁尼克岛的34岁空服员安吉丽克·安加尼·菲洛蓬，则是摕到法国小姐袖冠，争做历届年纪上大的参赛者。伊会当希望是因为今年规则改变，改到24岁的年龄限制。主办单位2年前也开放已经结婚、加做人母亲的女性参赛，标准日将多元开放。也毋过，就伫本届法国小姐决赛进前，荷兰小姐选美比赛是结束35年的历史。停办选美比赛决定部分来自最近几年发生的负面事件。去年变性人瑞奇科勒争做史上第一位跨性别荷兰小姐冠军，虽然赢得真侪呼声，也毋过也拄到大量受分批评甚至死亡威胁。In my Instagram DM on daily now, I got those threats. It's like really heavy to read, but I can't put it off and just focus on the good thing. 荷兰小姐选美总监翻译指出，虽然袖冠甲吊带已经无符合时代价值，也毋过女性互助的精神是永远的。新的平台会努力地脱离追求完美外形压力，争做女性展现真实自我、真实生活的所在。公司新闻是非常便宜。